这次的总统大选其实大家都知道绿色会上，但是没有想到白色这么废，不这么就输了嘛，你看社会住宅盖最多的人票最少。我们做房地产的人，我们其实是怕柯文哲上台的呢，因为什么？他看起来就是玩真的，就是要毛起来要大力盖社会住宅。这个你在我早期的影片、总统大选的影片之前的影片我也有讲到。如果他真的就来推，他盖到社会住宅5%，那我们房地产真的是就变得还好了。然后他没上嘛，好，然后那时候又有侯友宜跟赵少康在推荐奇怪的政策，然后在那边讲，好，那这是。一定都会被那个绿色考量进去，所以你看，去年8月1号开始，然后就开始了新青安，新青安这个青年上车，新田买房人道走廊就开始了，然后就好选就选上了。想要换到大坪数的预售屋来自己住，该怎么做？先说结论。我建议你没有立即需求的话，你要不要先等到接近2028你再做决定啊？2028选总统啊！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在上一次影片聊了为什么讲了4年，然后房子还是买不下去。如果你还没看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啊。今天我想跟你讨论未来想换大坪数的预售该怎么做。这是一个会员来问我的问题那我觉得你也有可能会遇到，那我们就来聊一下情境是这样子这个先生手上有1间房子然后他有2间预售会在2025交屋，这样3间那太太会有1间预售会在2026交屋，这样总共4间那他们未来还想要再买1间大坪数的预售来自住。那就要问我说那现在要怎么处理？你看这个就很典型被政策啊、银行水位啊卡来卡去，卡成这样他遇到的问题就是说，他想要买大坪数的房子，那本来怎么样？本来可以来放太太身上，因为以前第2屋还可以贷7成，这个以前没有很以前呢，在今年6月13号以前都是就那个理监事会议，你常看我影片应该都知道，我很怕那个理监事会议啊，每次突然就宣布，然后就公布13号的决定，还快下班才公告出来，14号就实施，没有缓冲时间不让你跑，这是暴击啊，很恐怖了。他以前第2屋他还可以贷7成，当时买预售也是这种规划挤一下还挤得出来结果现在就变成6成，意思是自备要4成，那你还是预售呢，最贵的预售又是其中的大坪数呢最贵的头期，那就怕变得超级之硬好来，我来算给你听以前我们在讲说，高雄现阶段买大坪数的房子，安全是安全在多少？大概2000到2500。对，这就是高雄的大坪数电梯大楼了这还不用到透天。你台北人听到不要高潮，就是高雄现在这样，美术馆现在这个价钱都还买得到那你现在买第2屋，你要自备4成，2500万4成，这样是多少？1000万呢？1000万的现金放在身上呢，而且这个现金都是干净的钱呢。我不是说你做黑的而是你这1000万不能是拿别间房子增贷压出来的钱，你知道这个，所以你看那个门槛突然拔得非常的高，非常非常的高，所以你要知道，最好先静观其变我会这样建议，是因为这个会员他不是现在就要住大坪数嘛他又不是大坪数现在急着交屋，然后筹不到钱，他是未来嘛，他说未来还想要那你既然还想要，那你就先等吧就这样等政策政策变化我建议他等什么？等接近2028，甚至到2028以后再做决定因为要选总统我现在判断是这样到时候房地产政策不管是变紧还是变松，肯定会有变化为什么？总统大选嘛，势必会有一些动作出来可能会松绑，而且他之前就会松绑了。比方说，像这次为什么会有那个新青安10几年了，没有到10几吧？我记得10年有了，就800万然后现在搞个新青安1000万40年5年宽限期，这叫青年的购屋人道走廊，对不对？然后绿色就好选不然的话执政党会很危险呢。我先说在政治上我们这种人都没有说特别支持哪个党。我也看到有留言说什么奇怪，阿元你做房地产，你不是应该是始终的吗你始终要支持民进党。其实
也没有啦，我们真的是随政策摇摆，我们没办法。好，我们这个人为言轻，我们也干预不了什么事情，所以就是看上面看政策哦，政策怎么定，我们就怎么调，只能这样，不然嘞哦。那我今天只是在用历史经验哈来跟你判断这件事情哈，你不要到时候拿着这支影片说哦我是某某党的支持者，没有这个事情哈。那我们在讲的是过去的历史哈，客观的现实。反正就总统大选之前哦，一定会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另一个党哦，他会乱开支票，因为他可能知道自己选不上嘛，所以就乱开支票来乱呐哦，来乱那个执政党，然后逼执政党加码这样。你看那个这一次的总统大选，就赖清德这一次，赖清德总统这一次，那个不是侯友宜对不对？那么提什么好贷，那个很夸张呢，什么不用投期款，然后1500万，然后怎样有没的，那个就是来乱呢这就我们看起来就是这样。好，那都会影响到当权者的。然后这次的总统大选，算了，这个我放八卦再讲哦，这个很精彩啊，对我们房地产的人来说。好，那就你看为什么第二屋贷6成这件事情是今年6月实施，而不是去年难道房地产热是今年6月才知道？就不是嘛那就是去年选举的话他推这个第二屋6成，那你看会不会影响选情？绝对会发生。那今年6月13号，你看新总统就职是520然后6月13号很近呢，正式上任以后，然后中央银行就配合推出这个叫第二屋贷6成这样子的话就无所谓了嘛。那到时候你就是执政党嘛那个新总统要上任了，影响就很低那所以啊，我自己都认为，这也不用我认为，我们这一票人都认为，你现在新总统刚上任，然后房市又在热的情况，现在2024、2025、2026要走什么剧本？政策要紧缩政策一定是紧缩这个方向的。为什么？不然你要他到时候选下一任总统的时候没有牌可以打没有牌可以来松绑到时候松绑很好啊，又变成得政所以现在政策紧缩这个方向一定是一个合理的做法不然现在又把牌打光，要怎么办好来，最后你要知道，建议买预售屋的人就要多准备1成的现金我最后给这个会员的建议是不是能不能买，而是应该哪时候买那我建议他先准备大概，反正要超过1成啊你买2500，你看2500预售，你就看有没有办法硬生生多存250万出来怕防止意外就对了为什么？因为你看他现在其实压力是很大的，他明年后年都有预售屋要交屋都会耗用掉大量的现金跟那个银行的贷款好，然后他放到2028势必要处分其中1、2间不然的话他到这个2026把他太太的预售屋交掉了，然后他到2028，这也才1年半的时间然后他身上突然多1000万现金，有这种实力的也不爱问我啦他就多存个1年，他就现金买了所以好啦，风险是什么？风险是什么？今年的风险还有2次还有2次央行理监事会议，有看我影片就知道反正我很怕央行理监事会议就对，大家都很怕，来都是暴击啊，都没有跟你狗细沙就直接就上线了这样。下一次是在9月19号，9月19。你正在看这支影片，你是做房地产的话，我真的是建议你那个手机拿出来然后那个你的行事历上面9月19，你给他弄一个叫央行理监事会议，星期4对，在那一天之前一阵子都不要去动了你要买房子，你要卖房子，你可能都先暂停一下。那我预测到现在的房地产政策跟将来的房地产政策短时间之内一定是持续限缩的。为什么？因为现在很热嘛，热到什么银行72/2，那个银行水位放满，银行水位放满，这不是说房价要跌，这表示什么？这太多人在买了，然后预售现在会撞到这条银行水位啊？不会啊，对不对？他们又还没对保，所以就是都中股在买，那中股在买就已经夯成这样，这个是房地产大涨的指标啊。对啊，历史上也没有几次用到72/2水位快满那这时候你政策再来松绑，你是想要怎样对，所以应该都是渐趋严格的跑都没时间跑，央行理监事会议很危险一季开一次的央行理监事会，下一次是9月19号很好算所以我会建议这个会员多把钱准备起来，是因为看他
应该有很大的机会，可以在下一次选总统之前的半年的央行理事会议有机会等到政策的异动，我不敢说是松绑因为照这个态势继续冲下去，那异动，那就是到时候政策才算明朗一旦明朗，他赶快做决定要买不买，而且总统大选之前大家都不买，就大家静观其变的状态，他那时候是好谈的这件事情是真的这件事情是真的，就是总统大选之前大家不晓得政策的情况，那先缩手观望，然后一旦确定了之后这个买盘又出笼了这次就是这样。讲完了我们今天讲说未来想要买大坪数的预售怎么办？那我先跟你分享了一个会员的案例你看他那么多间房子，那么多间预售然后他还想要再买一个大坪数的预售来自己住那我的判断是那个就等吧等到时候下一次选总统之前的政策调整变化，然后再做决定，不要现在就想说现在买当然是比较便宜，你锁定2024的价格那真的是抵得过你到时候2028交不了屋的这个风险嘛？到时候你被暴击，被建商暴击所以他还能等，他不是现在立刻要住，那就来等就这样那除非有立即性的需求啦，不然的话最好是归到大概2027年、2028年，然后到时候关注房地产的政策变化，看情况再做决定。你看我讲的多么的稳健我在那边跟你讲极限操作，安诺现在一定比未来还要便宜，所以现在能上车要上车，然后买了一堆，到时候交不了屋怎么办嘛？所以稳健，而且你房子那么多间呢，你那么怕什么所以你那些预售交屋不是就交屋而已，交屋之后你会想要装潢嘞，然后家具店买一买出租，那你出租那些又要一笔钱嘞，你把2房的家具电器这样配好，大概有20-30万呢然后你看你有几间，3间的话，其他的我不知道它是2房还是3房，3房那配起来就很贵嘛就是这样，所以安分一点那你手上多留一点现金，然后观察政策，你未来要住的到时候再说，你现在不是没有房子住然后2028不要这样想很快就到了，真的很快就到了那在2028我们一定要密切关注的就是到时候2028、2027的那个理监事会议那他到底央行的态度是做什么样子对，我先告诉你3个东西第一，我的付费会员频道1个月月付250这个欢迎加入直接抄我做的房地产作业就好了，这不香吗你自己去看会员影片的封面，讲的议题都比平常的影片猛上好几节那会员的问题我也会认真回答不是会员我就简单回答，这拍谁这没办法，这个问题实在太多了。好啦，第二个自产高雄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这个是我长期配合的房仲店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这个不赘述了，以前的片尾都讲过，反正已经有超过2000位观众加他们也超过50几位观众跟他们买高雄低总价自产的房子你也可以加他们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自产用的房子好，那他们的赖 ID 是小老鼠勾勾勾勾勾5个勾小老鼠勾勾勾勾第三个自产台北新北买房阿元观众专用赖，刚刚讲高雄的吧现在台北新北的专用赖如果你是钟情于台北市、新北市房地产的朋友，那你就加这个赖这个是我台北市房地产的前辈，当然啦，台北市的本金门槛就很高你自备要超过500万，这个就是常态那你就自己加入以后跟助理去描述你的需求吧他的赖 ID 是小老鼠掰台北BUYTAIPEI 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好，来讲八卦，你看这个就是很典型的买的太多了一堆预售要交屋，然后被现在的政策卡来卡去，他当时买都没有这些现象状况政策那现在就被卡来卡去真的是投资需谨慎房市越热，政策的限制就越多就是这样房市越热，政策限制就越多，那到时候预售屋交屋不顺利的话你不就爆掉了那预售屋为什么会这样这么的让人家身上都又买了2间3间那就是因为现在一堆建商都在学新复发嘛，在推优付嘛，然后定价钱看起来便宜嘛，然后时限又长嘛，所以这真的是看起来很香，很引诱人去买，然后就买了然后现场的那个销售中心看起来脑波一落就买了。当然他现在要交屋的预售账面上绝对都是赚钱的，而且应该赚很多钱但是这都是建立在你有办法安全的完成交屋的前提之下那
这件事情才跟你有关嘛，不然的话就是跟你无关的事情啊。你交不了屋，那个房价涨了怎么办？换你要去跟建商画把看，对不对？所以投资需谨慎哦。你都做房地产了，就是稳健，你不要搞得自己身上一堆预售，然后到时候交不了屋，你看看到时候有谁愿意救你哦？如果有人愿意救你，那你也会牺牲掉很庞大的利润哦。我个人是认为不用那么心急。说那我们都做房地产了，你本来操作的周期就不是说好我等这个预售盖好而已，而是你就直接抓未来的20年、30年为周期去操作。我告诉你，你的眼光只要是看到20年、30年的话，你就觉得这个预售好像就算了，就先不要买，也不会怎么样哦。因为我要我要保全的是我20年、30年的大的盘子局面。然后再讲那个总统大选哦。这次的总统大选其实大家都知道绿色会上，但是没有想到白色这么废，就输了嘛。你看社会住宅盖最多的人票最少。我们做房地产的人，我们其实是怕柯文哲上台的呢，因为什么？他看起来就是玩真的，就是要毛起来要大力盖社会住宅。这个你在我早期的影片、总统大选的影片之前的影片我也有讲到。如果他真的就来推，盖到社会住宅5%，那我们房地产真的是就变得还好了。然后他没上嘛，然后那时候又有侯友宜跟赵少康在推荐奇怪的政策，然后在那边讲，那这一定都会被那个绿色考量进去。所以你看，去年8月1号开始，然后就开始了新青安，新青安这个青年上车，新田买房人道走廊就开始了，然后就好选就选上了。选上之后，央行其实总统管不到央行，你知道吗？然后这个央行也要表态，那表态就是你看第二屋先说6成，他不要现在执政党一执政就被人家说是炒房的帮凶什么有的没的，所以现在一系列的措施都是在踩刹车降温。好，那时候6月13号央行的决策要第二屋的贷款限制，这个对我们来说有直接的冲击以外，你还有注意到吗？它是升准不升息，升准备率，然后不升利率，升准不升息。好，升准不升息这个讲一下，就是升准大家就干打假球，对不对？那升准有什么用？然后那个帅过头也有人讲说，台湾1年储蓄多少钱？你升这个升准升个这个0点几个百分点是没有用啦。6月的时候说没有用现在才几月？现在才我录这支影片8月17号，你说有没有用？大家银行贷款被卡成这样，8月17号已经被卡1个多月了呢。他7月多的时候，各个银行就停止收件了呢。很恐怖啦，真的是很恐怖。所以有没有用？真的很有用。所以这再一次的验证了一件事情，叫那个总统大选不谈了嘛，每次谈这个底下都很多那个政治的狂战士。好，那不谈了。那从这边我们可以很明确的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房地产怎样被政策影响太深了，它根本就是政策的产物政策要你怎样，你就能怎样，毫无反抗的能力，就是这样。所以你要做好房地产，你再很清楚的研究清楚政策。我现在观察到很多人都是说，这个从化区这个未来怎样，这怎样，然后一直看一直算，好。考虑政策而且政策是必须要优先考虑的东西为什么？因为它是你的基本面，就是你第一屋首购可以贷款80%然后通常有3年的宽限期。好，这个东西是你的基本，是你的牌，你要清点清楚你自己手上的牌。第二屋4成自备第三屋6成自备，第四屋6成自备，这些牌你都要清清楚楚，你才下去打游戏，不然的话。就你很会算，但是你忽略了这些东西然后跟未来政策可能的变动，你就会被暴击那就跟你分享。